动物纪元114年，各地遭受到的污染已经饱和，我们赖以生存的环境开始逆袭，各地纷纷传出灾情，位处热带的雨林开始产生大火，烧毁了数百公顷的森林，动物们死伤惨重，纷纷逃出栖息地。温带地区，动物们制造的垃圾堆积如山，海洋里的废弃物导致生物生活困难。在寒带，冰川融化，各地发生雪崩，海平面上升，使得极地动物们苦不堪言。天神看了直摇头，他决定伸出援手，带着神将们来拯救地球。热带地区市长大猫熊，温带地区的市长棕熊，寒带地区的市长北极熊，已集结召开救援大会。动物们意识到问题的严重性，各地开始自发性的投入救援行动。在天神的指导与市长的指挥下，地球只有一个。市民们，发挥你们的行动力，让我们再创美好家园。